哎，这个粉底是什么色号？黄200。希望大家今天啊都可以快点收到自己的货啊！最后我们仍然想等会有3小时的直播。对，那么今天呢，我们还会有很多的货品推荐给你。这款眼影呢，它为什么红？就是它是还会有眼下有手写在我照胸。嗯，今天呢，我们准备了好多的货品，看一下。3、2、1，秒杀结束，谢谢，感谢您收看今天的直播，拜拜。直播带货无疑是眼下最受关注的风口，而动辄销售过亿的数额背后呢，其实关联着一个巨大的网络，这个网络就是中国物流。那么从下单到签收，您的包裹经历了一段怎样的奇妙旅程呢？行进大湾区，这就带您去看看。嗨，我就是您刚刚下单的包裹，这个大仓库就是我的家。从您付款下单开始，我就飞快地向您奔来了。仓管员迅速找到我的位置，确认身份，检货员对我进行体检，确认合格后才包装上漂亮衣服，贴上标签。快递员会带着我尽快地来到您的手上，这就是我的旅程，您了解了吗？1371793接听还是挂断？接听。喂，你好。你好，我是顺丰快递员，你的快递已送达。谢谢您，我马上到。你好，这是您的快递。谢谢，辛苦了，辛苦您。2009年的双十一，全国的订单总量只有26万张。到了2019年的双十一，这个数字变成了12.92亿张，11年的时间翻了近5000倍。订单多了，但是送货的速度却更快了。究竟他们是怎么做到的呢？行进大湾区，带你一探究竟。匠于心，品于行，广汽集团特约合作，行进大湾区。肇庆，粤港澳大湾区的重要节点城市，是广佛肇经济圈的重要组成部分。今天在这里，我要见的吴泽友先生是中国早期起步的物流人，创立了行业的标杆。他也许能为我们介绍中国物流独特的魅力。您好，你好，欢迎，好，谢谢，来，我带你看看仓库。好，第一次走进电商仓库，我的心里充满了震撼。这里是阿里巴巴旗下菜鸟华南区最主要的大服饰行业线仓库之一。我从来没有想到过，原来很多的电商包裹都是经由这个庞大的仓库流转，才最终到达我的手中。我发现咱们这个货架之间其实已经算摆得比较密了啊。这个我们都有测算数据的哦，都有，不是随便摆的，这个随便的。那一般多少？60公分还是多少？应该是80公分这个过道。哦，80。因为我们有推车要推进去。哦，对，这些都是这么多年的积累下来的经验数据。吴董，您当初进入物流行业的初心是什么？还记得吗？我们那时候的口号是叫领航中国高端物流。现在仓库哈，就是一眼看过来就是很整洁，其实像个宾馆一样管理哈，都是 IT 系统在支持。我们的人他只要根据手势终端的指示去工作就行。可是那个时候仓库可不是这样啊，那个时候仓库货都全部在地上乱堆的，我们一上来就这种高层货架，可是那个时候算是最先进了，最先进的生产线，最先进。市场快速发展，推动着像天图物流这样一批高技术高标准的行业标杆相继出现。在幸运地积攒了第一桶金之后，走在前列的湾区物流人选择了华丽转身。
但为什么突然间就选择去做电商物流了呢？可能我们没有像别人创业那种啊，一创业了就多么艰难多么痛苦。嗯，因为高端物流嘛，人家要求高，那给的价格自然好嘛啊。我的利润就1000万计那个时候，但也许是因为一创业很成功，后来觉得这个没挑战啊，感觉啊，太气人了。你说这个多少创业小白看我们的节目说，哎呀，这真是幸运。但事实上，真的就还是那句话，看似幸运的背后，其实是一直在思考，一直在观察。厚积薄发，其实是对。高端仓库1万平米，一般有300-400个产品，品种，就算很不错了。电商仓的产品哈，这1万来平方哈，我的种类大概是有10万个产品在这里头。那个时候我们的想法是，我去买一套仓库管理系统嘛，就管这个嘛。嗯。但是我们调查完之后发现，全世界没有这么一套系统。我们从流程制定到系统开发，那个时候全部自己去一手一脚去做出来。我们曾经做过一个决定，就是如果到年底还扭转不了局势。那年底12月份就关仓了，就不干了，我就认栽了。嘴上说着认栽，心里却冒着一股不服输的劲儿。破釜沉舟的他，最终得到了市场善意的回报。2013年过完双十一没多久，当年12月份的时候，运作质量就起来了。电商这一块就又成了我的竞争力了。反过来2014年的时候，其实我是7天发完货的，那时候客户就表扬我。但其实现在你知道我仓库多长时间出货吗？一般来说可能是几十分钟一个小时就出去了，过了2个小时没出货，那就有问题了，要处罚了。那为什么这10来年我们会这么快速发展啊？一方面是中国的这个电商行业它就是世界领先的，导致需求也是世界领先啊，那这样自然的我们这个能力就会跟上去。然后其次呢，其实这10来年中国国家层面对物流也非常支持，这些年的这个物流技术也确实在突飞猛进的发展，这些发展凑到一起就成了今天中国的物流可以算是世界领先了。我觉得这个百闻不如一见，我特别想了解一下咱们这个仓库管理啊，还有这个分拣的这个流水线啊，是一个什么样的操作的过程。可以试一试，可以试一试，现场试试看。好，那我去换身工装，走吧。把马鱼放在这里，等一下，那装进去就可以打包贴面包。哎，别急，这个是怎么弄？你先学会，这个、你先学会。这样压着，累不过你就这样拉。哎呀呀呀呀呀呀呀！要不我叫一个我们的最佳拣货手来跟你比一比。您确定是最佳的啊？不是最慢的吗？其实随便一个都是最佳的，在你这儿。来上，好。做10个包裹，好吧，看谁先做完。哎，您这儿还没开始吧？没开始哈，能让成。那现在开始吧。好，开始了。好。还可以嘛，封箱是这样封的。先扫码。先扫码。好。啊，可以。可以了。好，这是一个篮球6件套。对，可以了。好。封起来。还要扫一个。拿远一点，太近了。好。好。好，第一个已经好了。好，贴好了，完成。第二个，方向错了，是这样。方向错了，那好，那我再来，坚固打包。好，不错，不错，不错，来了。好，扫码。他过了多少？天哪！好，下线过来。天哪！他已经完成了吗？我好没有信心。加油加油！好没有信心，而且我这个歪歪扭扭。时间到，时间到，那边已经超过10个了。那边已经超过10个了。1、2、3、4、5、6、7、8、9、10、11、12，这已经12个了。
但是你看我还是贴得很正啊，对啊，贴得很正，还是可以啊，还是要代表我们天途物流的形象嘛，是吧？对，哎呀，甘拜下风，很棒很棒很棒，甘拜下风。哎，吴董啊，您看啊，咱们中国物流业是飞速的发展，可承载的包裹的类别呢也更加的多元化了，小到我手中啊这样刚刚打包的一个篮球，大的包裹要大到什么程度呢？对我们来说，所有产品其实都是包裹。哦，你要是想象最大的包裹的话，可能是一座桥梁。一座桥梁？是的，当我们要换一座桥梁的时候，我们传统的做法是把它炸掉，然后再重新去建一座桥，是吧？嗯。那么这个过程一般来说可能是3个月、4个月，但现在要换一座桥的话，我们可以直接把它切割下来，然后把它运走，一天甚至是半天就完成了。我们现在做过最重的桥梁大概是2000多吨，最高的是43米。从最快速的物流到最大件的物流，这是否已经是中国物流行业发展的极致呢？绝对不是啊！作为一个资深的物流人，我邀请你和观众朋友一起踏上湾区物流之旅。我在广州等你回来，再见。作为粤港澳大湾区四大中心城市之一，深圳正全力建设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先行示范区。这座年轻的城市正不断刷新着举世瞩目的深圳速度。我们现在正行驶在深圳后海大桥上，你看啊，这一边呢是鳞次栉比的香港楼宇，一边呢是在高速发展当中的深圳前海自贸区，他们因为有一个共同的名字粤港澳大湾区而紧密地联系在一起。根据吴泽友先生的提示，我来到了前海。如果说深圳是中国的经济特区，前海就是特区中的特区。站在袁庚先生雕像前，我不禁浮想联翩。这位中国改革开放的先行者，亲手创办了我国第一个外向型工业园区——蛇口工业区。他勇于探索和改革创新的精神传承至今。但令我不解的是，为什么要让我来到这里呢？李义强带着一身直爽乐观的劲头，从新疆只身来到深圳创业。他说，深圳是一个能让一无所有的人白手起家的地方。怎么讲呢，就是深圳对于每一个年轻人都是一个梦想吧。那刚到深圳来的时候也是什么都没有啊，就是自己在街上做一些临时性的工作啊什么的，甚至去帮别人贴过墙广告。这个地方最大的好处就是，你只要来，你要愿意干活，你就不会饿死。听说您的这个创业故事有过非常绝望的时刻啊，对吗？2016年，我们做平行进口做的风生水起啊，但是从我们就是2018年开始宣布这个平行进口不给国六了以后，那我们突然之间这车卖不了了，那门店就是关一家再关一家再关一家，继续做呢太累了，26个人。那一个月卖了一台车，赚了3100块钱。就在老李最绝望的时候，天途物流的中台供应链帮助他的事业起死回生。像我们这一种，小公司啊，就是这边没什么背景，然后银行很难跟我们达成一些合作。第一开始接触他们的时候，他们也是刚刚开始做，然后有很多东西他们也不懂。对，那我们大家可以坦诚地坐在那里交流。他们经常开会开到晚上12点多1点钟。对，资金这一块的问题，因为我们现在旺季来的话，每个月至少是需要1500到2000万的这个资金储备。银行支持以外，我们现在最大的一个伙伴就是天途了，他们现在能够提供一个稳定的一个资金支持。他们有一次帮我做一个单，公司的总裁亲自在公司坐着，所有的人不能走，3个部门在那里加班，一定要解决完，一定要解决完，到了晚上9点多解决完了。所以就是老将都亲自坐镇啊，对，感觉很像是他们就是要因应客户的需求来做一双最适合客户的鞋子。对对对，是这样。假如我们买1台2台，别人不会理我们吗？是。他一出手上100台、几百台的买，那这个时候可以从厂商拿到一个非常好的价格，或者呢，他们知道哪里有一批价格特别好的车，他一次买断提供给我们来销售，那当然这个时候对我们
特别有力的，而且有一些车型 4S 店都没有卖的。在我们传统的概念或者是意义上面啊，我们认为天途物流它是一家物流公司，但是我听您讲了这些之后呢，我觉得它好像是一间这个供应链公司了。其实他已经在这个业务各个领域里面已经走了很远了，就是我们每一个的需求点他都有对应的一个团队和一个模块来和我们对接，而且他们有还愿意不断的做出一些优化和修改。对，其实我对他们的感觉一直没变，套用那个流行歌这个少年啊，他们依然是那曾经那个少年。对，就是可能我也不能给你讲得特别的完全吧，你下一站到广州会有一个人能告诉你你想要的答案。哦，是吗？对，街头暗号就是一杯冻鸳鸯。冻鸳鸯啊，好，我记住了，谢谢您。你好 baby， 我想去广州珠江新城。好的，路线规划成功。广州是我的第二故乡，如今这座历史文化名城正因开放的眼光与思维而变得多姿多彩。老城市新活力，广州在建设粤港澳大湾区的战略指引下不断释放出强大势能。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到你？我想找一杯冻鸳鸯。哦，他在那里。哦，他已经在了，他就是冻鸳鸯。好，谢谢。哎，你好，对哦，你好。阴阳就是咖啡跟奶茶嘛。咖啡是西方的，茶是东方的。哦，对。所以他们就可以在一起碰撞，中西合并。是的，就是这个意思。我也很喜欢喝一个冻鸳鸯。对呀、啊。那是什么原因促使您选择来广州进行创业？广州这边还是跟香港是大湾区的一个部分，生活文化跟香港很像。我小时候的70年代是香港的那种味道，在广州能吃到。平日广州工作，周末回香港生活，陈永阳书写着自己的粤港澳大湾区双城记。他带领 IT 团队搭建中台供应链系统，大湾区物流行业的未来版图给了他面朝大海的感觉，无比辽阔，又充满了无限可能。能不能给我们简单的比喻一下这个中台供应链就像什么？前台其实就是服务西端，然后呢，后台其实就是那些生产商品牌，只要前台的商务能搭上了中台供应链这个平台，它就可以专注于销售，把西端的客户做好服务。其实中台供应链就很简单，就是说你要跟老公去弄一个很好的晚饭，你要去买菜呀、啊，你要去烧菜呀、啊，你还要去管理你买菜的所有的款项啊。而且这东西，如果你想想，所有买菜，打下手，跟基金的管理，就是钱的管理，都有人给你弄好，你就只专注于一个事情，把菜弄好，你要跟老公一起去享用这个晚餐、哦，就是更享受、更强调我擅长的这个过程。对。特别容易懂，很接线，我就立刻明白了。陈永阳带领他的团队研发构建自主 IT 系统，通过大数据技术将中台供应链的服务体系变成科学、智能、简洁的产品。说我要买一台汽车，它其实只要选好车型，后面我们整个中台的供应链体系都会帮他选择在哪里买，什么时候买，合同怎么走，基金流怎么流，所有的流程都在线上完成，然后他只专注一个事情，就是我想要什么。对，你想要什么，你什么时候要，然后你跟客户承诺什么时候能给他做好服务，这个是中台供应链能帮忙的事情。那我们天途物流解决了这些这个供应链问题的时候还有什么优势呢？其实贷款这一个银行也好，
信托监管的机构也好，他们最担心的就是收不到钱。对对，其实你解决这个问题最直接的方法就是我把物流跟货控在手上，我们帮这个贷款的金额的资金方去控货，民营国各方利益，他要有全国的控货能力，还有一个线上的所有流程交易的体系。对，所以现在的天福在这个中台供应链其实 是走在前列的。哎，听您这么说啊，我觉得我的思路是越来越清晰了。你找到答案了吗？现在你的弯曲物流进你的最后一站，我发个定位给你，乌龙在等你。好，收到，让我立刻出发了。好，谢谢您，下次再见 Bill， 拜拜。哎，吴董给我的地址，就现在来吧。哎，是小蛮腰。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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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问你是行进大湾区节目组的海飞吗？是的，你好。哦，请您上我们的这台无人机。这好像是无人驾驶的。对对，是的是的，请您登机。好，我体验一下。欢迎回来。哎呀，感谢感谢。我觉得刚才啊，我这个无人驾驶直升机之旅啊，真是别出心裁啊，这个见面的方式。啊，你知道我为什么要安排你坐无人机吗？哦，什么原因呢？就现在无人机技术在物流行业非常热门。哦，这是可能是我们未来发展的一个趋势。是的。哎呀，我觉得您为我精心设计的弯曲物流之旅啊，真是让我收获良多，迫不及待想和您好好聊聊了。行，那我们一起聊聊吧。好，那我们走。好。怎么您会在这个时候又选择再次大胆的转型呢？这是社会需求推着我们往前走。给你举个例子，当一个网红他突然带货带的很大量的时候，问题来了，比如说他的货找谁去采购，对，是吧？采购回来之后该放到什么地方？然后他发货的时候找什么快递公司才是最合适的？再往后，比如说他要大笔采购的时候，他的资金怎么解决？如果统一通过我来去处理，那我就基本上可以说是把这家公司就扶持起来了。这段跨越粤港澳大湾区三城的奇妙物流之旅，让我见识到了物流技术日新月异的变革，感动于物流人敢闯敢拼的精神。此刻再次面对吴泽友，我不禁又想起问在节目开始的那个关于初心的问题，只是这一次提问的我心底多了一份感动，一份笃定。大家都知道像阿里、京东、唯品会、拼多多，是吧？买到自己喜欢的东西，送货上门。好了，这是 B2C 的问题，他们解决了。但是有一个问题，这个货从工厂到零售商之间的问题谁来解决？其实迄今为止并没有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案。我们的未来可能就是在这个批发这个环节重构一个阿里或者一个京东，这是我们要干的事情。当我做成这件事的时候，在整个中国的流通环节可以节省大量的流通环节，也减少大量的流通费用，所以对社会是非常有价值的。所以您愿意做这样的一个领头者、引领者？是。所以这要为您的勇气点赞。我相信我们走在前面，我做成了，那么对整个大湾区也好，甚至对整个中国的物流行业来说，我们走了一条新的路，树了一个新的标杆，给大家看到一个新的转型。
咱们天途物流啊，是刚刚度过了自己10周岁的生日，我相信下一个10年可能会更加的精彩。预祝我们的天途物流阔步向前，赢得更加美好的未来，未来可期。谢谢，我们努力。好，谢谢您，吴董，谢谢。到这里，我的湾区物流之旅终于完满结束。夜幕降临，漫步在广州珠江河畔的天德街，这里生活的精彩才刚刚展开。结束一天的工作，人们相聚交流，品下生活的真味。大到一幢建筑、一场派对，小到一盘佳肴、一杯好酒，都离不开物流行业的支撑。物流带动了经济的发展，而经济的快速发展更推动着现代物流的技术革新和模式升级。今天，粤港澳大湾区正努力构建湾区一小时物流圈，打造全球最大的物流枢纽，高效辐射全球。物流人正在迎来属于自己的最好的时代。今天，物流行业的探索者们，他们早已从最早的货物单纯的流通和运输当中破圈突围，转型升级成为涵盖了资金、信息、服务和产品的全供应链体系，助力大湾区的创业者们能够实现自己最初的梦想，为建设粤港澳大湾区做出更大的贡献。中国物流，智慧物流，货转天下，永不止步。汽车跑得比飞机还快，3.9秒狂暴加速100公里是什么体验？开车不用握方向盘，究竟靠不靠谱？窄位停车难于上青天，全球首发3重感知系统，挑战不可能。广东卫视《行进大湾区》下周日22:30，一起体验汽车高科技，感受中国制造实力。